地板下一直发出诡异的声响，男孩愤怒地将地面砸出一个窟窿，他想知道下面到底藏有什么东西。就在他慢慢靠近时，突如其来的未知物把男孩吓得连连后退。听到儿子惨叫的母亲赶忙跑回了家，看到地上一片狼藉，母亲顿感不安。刚才碗口小的地面，现在已经能容下几人大小，而且儿子也不知道踪影。男孩非常慌张地让母亲去找帮手。此时地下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已经来不及了。母亲赶紧躲在了衣柜里，只见一双漆黑的爪子从地面伸了出来。女人躲在衣柜里大气都不敢出。这时怪物似乎闻到了女人的体温，突然。母亲大喊让儿子赶紧跑，可怪物怎会放走吃小鲜肉的计划？他把桌子推到窗口堵住男孩的去路，准备现在就杀了男孩。幸好母亲及时阻止，他朝怪物扔出一瓶红色烟雾，被灼伤的怪物嘶吼着摘下了面具。男孩趁机爬上了楼梯，谁知一根筋的怪物又追了过去。怪物卡在了楼梯里，儿子抓住时机把绳子套在了他的头上，一跃而下将其挂在了半空。依仗多年没剪指甲，怪物给男孩来了一个刮痧，男孩痛苦倒地。就在怪物盯着男孩准备发动大招时，没想却被女人来了一个嘎嘣球。 There are any of you here who want to live? We're out for the Elven Tower at first light.